嗨，大家好，我是玉凯。这次不得了了，各位，来了两副重磅级的耳机，由新加坡 Symphonium Audio 所制造的第一副 Helios 太阳神耳机，以及在这后面的 Trident 海神耳机入耳设计。那么也非常的开心，我们台湾新的代理商 Archwin Audio 代理了这个新加坡的耳机。那么也非常开心，他们也借了我这两副他们最高阶的太阳神跟刺旗舰的海神两副耳机，让我来试听看看他们的声音到底是什么样子。那么马上就来开箱吧。哎呀，要先开哪一副？先选最高阶的 Helios 太阳神。哇，你看他们这个 Symphonium Audio 35,000多块的耳机，包装还是非常的简洁哦。最多就是啊，写个它的啊，它的名称、品牌，然后旁边它是这个四个单体的，然后简单介绍而已哦。来，直接打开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喽。哦，嘿，哇塞，看啦、啊，哇，里面这个金属名牌，连上面这个盒子也给你金属的，哇，强哦，哇塞。高贵感突然就蹦起来了，然后下面这地方还有一个抽屉，拉出来看一下，哦，还有个小卡片，是什么？卡片里面的是哦，序号名牌也是金属的。那么下面这边大家已经看到了，这是两副不一样的耳套耳塞。那么接下来就来看看它的这个盒子里面到底放了哪些东西吧。来，拿出来，哦，哎呦呀！纯金属的，重量好重哦，还有这个声音，哦，好，那拿出来之后，大家可以马上就看到耳机本体跟耳机线。那么把耳机线先拿出来，那么这个耳机线呢是纯铜无氧铜 OCC 无氧铜编制而成的。那这个它连接头呢所使用的是 4.4 全片，那它的连接头这边呢所使用的是 CM 插针的。那么里面呢，剩下呢就是耳机本体啦。哇塞，这个好大一颗哦！哇，纯黑的。那这个耳机呢，它连它的这个外壳也是特殊制造的哦。你别看它这样子，它用特殊制成，把它的硬度跟它的耐久度调到最高。你看它在一个金属盒子里面这样撞都是没有问题的，都没有任何一点点擦撞的伤痕啊。硬度跟耐久度超级强的。那最后里面呢再送你这个清洁用的刷子，还有他们的 logo 的贴纸。好，那所有东西呢就是这些了。那么现在大家看到呢就是耳机本体啦。那它在侧面的饰板呢很简略的就写一个 Helios 让你知道它的型号，其他非常的简洁，就是一个黑色。哇，那么大家看到，哇塞，这腔体特别的大哦，因为它在这个腔体里面放了四个动铁单元，负责高音、中音、低音以及超低音的部分。那前面这个音嘴的地方呢是这样子的。好，来，我们现在就把线都给装起来。好了，组装起来之后，哇塞，变得更巨大了。你看，从耳套这边到这个腔体就非常有距离了。那么这个耳套它也是有特别用韩国的 AZLA 的耳套，所以这个戴起来呢也是会特别舒服。那么线材的地方呢，它这边没有做个耳挂的方式，我们来先来戴戴看会是什么样的感觉。哎，可以，哇，好服帖哦！一塞进去之后，马上隔绝噪音就不见了。不错哦，大家看一下，这样子应该可以看到比较大的腔体在这个外面，但是佩戴起来呢，并不会有那种垂下来的感觉，因为它这个耳塞啊塞进去的时候非常的服帖，所以我会感受到说，哎，它完全就固定在我耳朵上面了。那上面这边耳线的耳机线的地方呢，就非常舒服的、轻松的垂挂下来。不错，佩戴感是非常好的哦。好的，那我们接下来就要来试听看看 Helios 这个太阳神耳机声音发出来是什么样子。那么这个是比较旗舰款的耳机，那我们这一次呢也高规格的对待它。拿出我们的 Sony Walkman WM1A Mark II 黑砖来试听看看。那么这一次呢，哎，我这次也不用 Apple Music 了，我们是直接使用它里面的 Walkman 的音乐程式。
完全激发出黑砖的声音出来。来，把线接上去，来听听看啦。那么先来听个动漫的啊，实力至上的教室 OP 片头曲。这个人声一出来就不一样了，哎呀。好的，那么这次试听真是太美妙了啊。好的，那我们现在就来说说 Helios 太阳神他的声音走向。那么刚刚一开始试听的呢是实力至上的教室 OP 片头曲，那声音人声一下去之后马上就感受到，哇塞，人声怎么这么的清爽亮丽，而且人声是非常的靠前。那么当然了，这种声音的靠前的调音呢，一部分也是来自于黑砖二身上声音调音风格。那么厉害的还是在于 Helios 他把人声分离的非常清爽，而且这个人声一出来之后后面马上就会有吉他很清爽不选铮铮铮铮铮铮的声音，哇塞，完全没有那种黏滞感啊，声音非常层次非常的多，而且声音宽松自然，这个怎么强啊，光前面这一点点我就让我觉得，哇，这耳机有意思厉害啦。那么这首越听到后面的时候它是越来越混杂的哦，但是厉害的地方就在这里，它四个动铁单元分立的非常好，不会说哎，我拿一个频段去盖过其他的频段，这在比较便宜的耳机里常常会很容易，哎，突然低音强一点啊，中频啊高频就被压掉了，但是 Helios 竟然到后面低音出来啊，一些细微声音出来的时候他都能表现得非常的好，这我身上我觉得非常厉害，而且最厉害是他的低音的质量也非常好，哎，这动铁单元低音质量好，这我也让我觉得非常的讶异呀。所以后面呢，我又去试听一些，哎，都是一些动感比较强的流行乐啦，有一些电子乐啦在里面，哎 ，Helios 他表现的都非常好，这种有冲击感、力道感，是有刺激感的声音来讲。他都能表现得非常得意，而且声音自然宽松自然之后，哇塞，那里面整个分离出来的感觉会都让人觉得非常舒服。但是啊，这时候就有但是，不可能说一副耳机所有的音乐啊通通都能吃到底。例如我来听了这一首东山那样的哈兹口音，这一首是比较柔和抒情一点的歌，Helios 确实是表现的不错，但是我会感受到东山那样人声的一种厚度缺少一点，因为它这个耳机呢是比较属于清亮华丽型的，所以特别你在听这种非常非常慢需要那种人声那种带感的感觉的时候，厚度的感觉的时候，这时候这就不是 Helios 的强项了，虽然声音还是非常好哦，但是总是会有适合跟不适合的音乐，所以这时候我们就要来介绍我们的第二副耳机啦 ，Trident 海神耳机。什么？你感觉好像一模一样啊？是的，他们长得一模一个样子，就是线材上面的不同。太阳神呢是纯单晶铜，但是我们的海神呢，它里面用的是铜镀银的线。那你要什么区分？更好区分的一个是线的颜色区分，另外一个就是在这个地方它会写它是哪一副耳机，这一边 Trident、你只能这样分辨，不然在远处看来，不管是太阳神还是海神你会感觉好像是同一副耳机。那么现在就来讲讲 Trident 这个部分了，那么里面的盒装配置呢跟太阳神是一模一样的，所以我们接下来就直接来讲它声音的部分。那么海神 Trident 的里面的单体配置呢就跟太阳神不一样了，太阳神是四动铁，这个是两动铁一个动圈，那动圈的部分是负责在低音的部分，所以声音的表现上就不一样了。例如我刚刚讲着说这个抒情歌的东山那样的哈兹口音，到了海神上面人声的厚度醇厚的那个声音表现出来，听这个柔和的抒情歌就变得非常的好听啊。所以我一路从抒情歌慢慢往回听，听到了这些速度感比较快的流行乐之后，完全就感受到这两副耳机的风格啊是完全不同的。从 Helios 太阳神那种清亮快速感，收放速度非常快，动感强烈的感觉，到海神这种声音醇厚
力量丰沛，因为它的单体呢是用动圈的，所以那种钉蹦蹦感的感觉会比动铁还要来得更强，但是收放的速度就完全不一样。所以啊，这两副耳机啊，哎呀，要选啊，真的是蛮难选的。如果你听的都是那种流行乐非常强烈的话，我比较推荐你就选太阳神。那么如果你听的音乐类型比较多，像我这种强烈音乐型的 pub 啦、流行乐啊，连这种抒情歌也很喜欢听，杂食性比较多的时候呢，我比较推荐你啊选海神。那么当然了，这都是比较高阶的耳机，价位比较高的耳机，我也不太建议你去盲狙啊，最好呢还是去试听一下会比较好。那么说到试听的话，现在代理商在10月7号准备展开一连串的试听活动。那么活动一，你到各店去试听太阳神跟海神之后，完成了他的问卷之后，他就送你一个 OSK Tours 的高密度耐磨纤维布。那么活动二就是购买的部分啦，如果你购买了太阳神的套装组合，联名款套装组合之后，他会送你这个 OSK Tours 跟 RWB 联合出的这个车钥匙扳手，这都是限量的哦。那么第三个活动呢，就是文章分享啦，如果你试听完太阳神海神在实体店面没有拿到礼物怎么办，因为它是限量的，没关系，你到他指定的 FB 社团去发表文章，他就以人工的方式帮你去审核，你就有机会拿到我刚刚说的高级纤维布啦。好的，那我们最后来总结一下吧。 Helios 太阳神、 Trident 海神这两副耳机试听完之后爱不释手，两副耳机都有各自的风格，但是在风格之上厉害的就是声音的蓬松、宽松、自然程度都是顶尖的水准啊。那么以我个人来讲的话，我会比较喜欢 Trident 一点，因为我什么音乐类型都听啊，杂食性非常的高。 Trident 海神的部分呢，我对我来讲会比较适合，但是啊又听了这个太阳神之后，那种刺激感强烈的流行歌又觉得它非常的合。哎呀，有钱的话最好啊就是两副耳机都买，去应对你各种不同的环境。那么当然以杂食性，如果真的选一副的话，那我就是选 Trident 海神啦。好了，那么还有个地方要跟大家讲一下哦，我们今天介绍的是旗舰刺激舰，是高阶耳机，你说要拿小尾巴 DAC 耳廓来推，那是 OK 没有问题可以推的，但是如果你拿更高阶控制力更强的耳廓啊 DAP，那可以激发出这两副耳机更深沉的声音出来。例如我现在又买了一个随身耳廓啊，这个 iFi 的啊，这个它有 X-Bass 功能，这个开下去之后，哇塞，低音的深沉能力又被挖掘出来。当然要挖掘出来一定是这本身单体能力够才能被挖出来啊，所以啊你可以试试看，到现场去跟代理商，他会在那个经销商试试看更高阶款的耳廓 TAP， 让他发挥出更强大的声音出来。好的，那么以上呢就是本次的开箱 Helios 太阳神以及 Trident 海神这两副耳机，一定要去试听看看。那么下个影片再见咯，拜拜。